杨娟，妈妈喊你半天，你在做啥子啊？想爸爸了呀？想爸爸了，晚上我们给他打视频嘛。爸爸那时候在上班，你在哪里找的这照片啊？妈妈看看。哦，嘿嘿，叠吧，捡起来。嘿，你把妈那个是妈妈和爸爸的结婚照你找出来了？好，我是橘子。我是甜甜。刚刚在外头喊甜甜出去吃水果，喊了半天，她都没有回答我。然后到房间里来找她，结果她把我朋友的照片拿出来在那看。我想爸爸，就是吧，到朋友是第一次分开，多久了？也这么远，有几个月了。这小朋友真的是很懂事啊，真晓得爸爸了，在那看照片。哎，说实话，我这里想，给我们和娃娃分开一点远啊，但是现在没办法，为了更好的生活，所以说他选择了在外面去打拼啊，然后就我跟娃娃他们在屋头，这个小家伙啦。甜甜是一个很感性的一个人啊，其实前天去吃半夜的时候，她哭了，我问她为什么哭，她想爸爸了，然后，希望爸爸能在身边陪着她嘛，我当时我觉得，我心里很难过啊，爸爸今天出去把我的打拼做好了，我们以后就不分开了啊。所以说你得好好的学习啊，哎呀，我也希望朋友能早点把他的事情做好，然后我们能下次和天天待到一起。哦，这次回去睡觉，我说爸爸，晚上我给爸爸打视频了。以前我就是那种跟你说的，爸爸妈妈经常在外面做。一两年，我给医生谈过钱不要紧，然后我跟我妈妈说我没钱的日子。哎，妈妈不说了，但是我都有点，想婆婆了，感情了，希望她能早点把事情做好，早点回来，让我们独当一无所有。